最近啊，新买了一个饮水神器，怡康源健康水素水杯，这杯子可不错。我得今天去试试，我到底是喝点热的呢，还是喝点凉的？嗨，干嘛呢？你这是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你走路不带声儿的呀？哎呀，我这不是新买了一个健康水杯吗？我想先拿热水烫烫。那你这也太土豪了，这么好的杯子都让你用坏了，烫坏了。我这不着急用吗？这热水不能放，能放什么水啊？这个杯子呀，只能用5到35摄氏度以内的白开水。那喝水多没劲儿啊！我得冲杯咖啡来。是咖啡。哎，这个不可以。这个不可以。嗯。咖啡不行，我喝茶就行了。这个也不行。喝茶也不行。啊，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那我买这个杯子到底怎么用啊？怡康源水素健康水杯是通过微电脑控制芯片，利用电解水介质的方法产生富含氢气的水素水，兼备智能、时尚、安全、方便的四大优势，操作简单，制水时特别的炫灯设计，光彩夺目。下面就让我为您介绍一下这款产品的使用方法。第一部分，如何正确开关机。长按开关键2到3秒，炫彩灯点亮，蜂鸣器短鸣一声，产品开机。长按开关键2到3秒，炫彩灯熄灭，蜂鸣器短鸣三声，产品关机。开机后，当检测到水杯中无水，或是水介质为非矿物质水时，红灯闪烁3次后自动关机。开机后，产品默认电解10分钟。电解完成后，蜂鸣器长鸣6声，蓝灯常亮5分钟后自动关机。第二部分，使用什么水来制备水素水？水源可用自来水、管道水、烧开晾凉或矿物质饮用水，不得采用水以外的其他物质，如饮料、茶水、咖啡等，请将水温控制在5到35摄氏度范围内，以免对产品造成损害。加水时请不要超过 max 线。第三部分，水素水有饮用的时间限制吗？建议生成后的含氢水在2小时内饮用完，如打开盖子，请在10分钟内饮用完，减少氢挥发，影响使用效果。第四部分，水素水杯怕摔吗？由于水杯采用的为食品级 PC， 其韧性不如普通 PC 料，易摔坏，所以请在使用过程中轻拿轻放，注意保护，不要随便拆卸。第五部分，加入水后红灯闪烁3下自动熄灭是什么原因？一，首先检查下水温是否过高。二，更换自来水测试一下，如能正常工作，说明刚刚使用的水不适合制水。三，电量已用完，请关机充电，充电插口插拔请勿过于用力。第六部分，如何清洗水素水杯。先在水素水杯中倒入300毫升清水，缓慢加入30毫升白醋至 max 刻度线，轻摇混匀后静置0.5至1小时，倒出后再加入清水，摇晃清洗，此过程可反复进行，待倒出的水清澈为止。小杯子大学问，咱们天师的怡康源水素健康水杯这么好啊？那当然啦，让我们一起啊，把健康带回家。